防胜西部第一43分，雄鹿何以有此爆炸力？字母哥赛后透露，真相排行东部第二的雄鹿队在主场迎战西部榜首的开拓者队，本以为是势均力敌的神仙打架，最终却以雄鹿队的狂胜43分而告终。雄鹿队仅仅用了两节比赛的时间，便让这支西部第一的球队早早缴械投降，西强东弱的格局悄然发生了巨大的改变。如此的胜负分差，让外界对昔日积贫积弱的雄鹿队的态度发生改变。这样的实力完全可以叫板东部强队诸如猛龙队或凯尔特人队了。值得一提的是，现在的雄鹿队成为了西部强队不折不扣的客卿了。在狂胜开拓者队之前，雄鹿队还以23分的分差大胜卫冕冠军勇士队，双杀同样是青年军的掘金队。如此劲爆的竞技状态，让人很难猜测这支疯狂的雄鹿队上限在哪里。字母哥这个赛季的恐怖进化也难让球迷看到他的天花板在哪里。如今高居 MVP 排行榜首位的是雄鹿队的字母哥，这个赛季他在上场 32.9 分钟的时间里砍下 26.3 分， 12.9 个篮板， 5.8 个助攻， 1.4 个抢断， 1.3 个盖帽的全面数据。他的出现仿佛让我们回到了上古时代，攻防两端均展现了极为出色的天赋，而且效率非常高。更为难得的是，字母哥在上场时间被缩短4-5分钟的情况下，各项数据基本上实现了正增长，马刺出品必属精品。这个赛季使得雄鹿队实现脱胎换骨的转变，无疑者为师从波波维奇的雄鹿队主帅布登霍尔泽，他对于这支雄鹿队的改良使得这支球队成为全联盟闻风丧胆的球队，而不是上个赛季季后赛止步于东部第一轮的雄鹿队。最大的转变便是三分球和篮板这两项数据的疯狂增长，而恰恰是这两项数据的稳定使得雄鹿队一直稳居东部第二的位置。如今的雄鹿队在布登霍尔泽的执教理念下疯狂迷恋三分，场均 41.5 次出手以及场均 16.2 个三分挂绝全联盟，而场均篮板数则高达 48.9 个。这一项数据也让全联盟俯首称臣。要知道上个赛季的他们的场均篮板数全联盟倒数第一，仅有可怜的 39.2 个。从不擅长投三分球的球队成为最疯狂的三分战队，从不会拼抢篮板到最会卡位抢篮板，这就是布帅所带来翻天覆地的变化。赛后字母哥被问及球队为何取得如此大的转变时，他表示，如今靠两分球取胜的队伍是比较愚蠢的，我们顺应联盟发展潮流，将三分球技能包进行到底。可以看到的传统中锋洛佩兹如今三分球顺手拈来，便可以知道雄鹿队已经悄悄走在篮球时代潮流的前面了。更让人折服是雄鹿队的替补阵容，个个表现了惊人的运动天赋能力，其中包括这个赛季加盟的伊利亚索瓦和康诺顿。毫无疑问，内外线都实现了阵容配置升级的雄鹿队已经具备了跟强队一决高下的能力。从三分球到篮板再到替补阵容，渐入佳境的他们拥有了太多值得骄傲的资本。在东部与角色重叠性太高的凯尔特人队相比，他们拥有更多的容错率，与猛龙队相比，他们具备更巧妙的灵活性与韧性，与76人相比，他们拥有更加爆炸的三分技能包。后詹姆斯时代，东部决赛变得更加有趣味和悬念重重了。